弟兄姐妹平安，很开心能够来到比拉加教会，这个也是我新竹，也是我生长的地方。我先自我介绍一下，我是亚洲祷告店的同工，我叫叶志仁，英文名字是 Daniel。他是哪一个？感谢主，让我们有机会能够被会教会邀请来到这个地方，跟你们分享，参加你们的主日，跟你们一起的敬拜。OK。大家还享受刚刚的敬拜吗？对。这就是我们亚洲祷告店每一天的生活，就是不断在宝座前面，在神的殿中敬拜、祷告、赞美他，这是我们的主要的工作。很多人会很羡慕说：“哇，怎么有这么好的工作？每天只要负责在祷告殿里面，在神的殿中，在神的家中敬拜神就好了。”但是，这个也是神给我们的呼召，因为我们每一个同工都是音乐敬拜者，让我们更多的可以摆在神的殿中，为他来服侍。昨天我们下午在贵教会有一个训练的课程，今天下午也有。那主要是做敬拜赞美的训练，但是昨天下午我们有分享非常多的信息，跟大家分享很多关于利未人的事情，也就是我们在祷告殿做的事情。今天很荣幸能够站在贵教会的主日讲台，来跟大家来分享。当我接到这样子的邀约，知道我们要来到新竹比拉加教会的时候呢，我就开始在我们的祷告殿当中为贵教会、为比拉加教会祷告，让神亲自来告诉我说要给大家什么样的信息。所以当牧者同工来问我说：“你们主日要分享什么信息？”我今天主日分享的信息是父与子的关系。相信大家对这个题目并没有非常的陌生，而且以我的年纪，我现在才30出头，跟大家分享父与子的关系，会有一点的害羞，有一点的不好意思，因为在座有很多的长辈是我很尊敬的，他们是父亲的形象。但是感谢主，让我们在亚洲祷告殿里面，我们这样子的年纪的领袖，其实在亚洲祷告殿里面的同工，我们就像他们的属灵父亲一样，就是我们所带的同工是刚出社会的一群年轻人。所以呢，我在服侍，在祷告殿的服侍当中，我常常看到很多年轻的基督徒，因为我们不是只有做祷告殿内部的同工，我们有做很多外展的侍奉。我常常看到很多年轻的基督徒呢，他们的价值观有些特别。怎么说特别呢？我常常看到他们对于价值观、对神的真理的认识的不足。在这个地方，我不是带着骄傲的心来说他们不足，而是起初我在加入这个团队之前，其实也蛮不足的。我知道我在每天的读经、祷告的生活当中没有相当的持守，我对于这个信仰并没有很认识，所以我并不了解什么叫属天的价值观，什么叫做神国家庭的运作的模式。所以当我为了这些年轻人祷告的时候，同时也为我自己祷告。我发现这个出在什么样子的问题呢？就是在价值观的传递上面出了什么问题？很多的问题点是出在于家庭当中的问题，而家庭当中的问题，很重要的是父亲这个角色的带给我们的影响，会让我们对于属天的家庭，我们没有办法去接受自己在一个属天的家庭里面是一个很健康的生命。所以当我在祷告殿为这些年轻人祷告的时候，我发现家庭是很重要的元素。感谢主，当我祷告的时候，神给我了一些经文，帮助我，让我在这一篇的信息里面，还有这一篇的经文里面，可以更多的了解父亲对孩子的帮助。这个其实非常深刻的帮助我的家庭。我自己在新竹待了大概25、26年的时间。我从幼稚园开始来到新竹，跟着我父母亲都在科技公司上班，然后一直念到大学毕业。
回去老家台中当兵完了以后，回来继续在新竹找工作。我在新竹工作了4年的时间，所以其实我从小到大都在这个城市。我的父亲也像各位在座的父亲一样，有着同样的科技人父亲的一个特质。所以我相信这一篇信息是神感动我要来在这个地方，就是很谦卑的跟大家来分享，就是这个是我在跟我父亲恢复关系上面很大帮助的信息，希望这样子的祝福也可以祝福到各位。当我在为了这些孩子、这些服侍对象、年轻孩子在祷告的时候，神启示我，父亲对孩子的影响是什么？第一个，父亲对孩子非常非常巨大的影响，叫做让孩子有安全感这件事情。这听起来好像很广泛，好像很平凡，但是因为父亲在我们的身边，在孩子的身边，所以让我心里面觉得自己有依靠，有一个避风港。我们常常在祷告神说：“神啊，你成为我的避难所。”而这个避难所的角色，直接的 mapping 到父亲的角色。在路加福音2章49节，这边耶稣有说到，耶稣说：“为什么要找我呢？岂不知我应当以我父的事为念吗？”这个的故事的背景，这一节经文的背景是，当约瑟、玛利亚他们去到圣殿朝拜，离开了以后，发现耶稣掉了。后来，约瑟跟玛利亚非常着急的回到圣殿里面，去看到耶稣竟然在跟一些文士、跟一些律法师在那边讨论神国的一些律法，讨论神国的一些思想。所以这个时候，耶稣说：“为什么要找我呢？岂不知我应当以我父的事为念吗？”这段经文给我的帮助是，让我知道孩子其实常常想着自己能够跟父亲一起相处，常常想着父亲能够在家里听着父亲告诉我们关于他的故事，关于他的经历，这是孩子非常有兴趣的事情。可是我们非常明显可以发现，现在的年轻人不愿意听爸爸讲话，这件事情是很实际的，因为觉得爸爸每次讲话没有3句就开始唠叨，开始念，是不是自己没有做好，功课没有写好，所以导致孩子不愿意跟父亲建立这样子的关系。可是这个却是失去了让孩子能够极大的安全感跟被支持感觉，被家庭支持的感觉，这是非常重要的父亲对孩子的影响。第二个很重要的，父亲的角色可以让孩子能够得到身份上完全的认同。怎么说呢？父亲会带着孩子去认识自己所有的朋友，建立孩子能够拥有父亲的人脉。在圣经当中记载的一些人，通常会加上父亲的名字，谁谁谁的儿子，谁谁谁的孙子，谁谁谁的，就是他是一个传承的一个很重要的一件事情。又或者更直接的，你可以找到耶稣的工作是什么？是木匠。所以大家会讲，哦，耶稣是谁？他的认定，他的 identity， 他的身份就是木匠的儿子。所以在约翰福音1章第18节，这边写到，从来没有人看见神，只有在父怀里的独生子将他表明出来。这件事情其实看得出来，当我们没有办法认识我们圣经上旧约所提到的耶和华神那个父亲的形象，你从哪里可以看得出来他的儿子？可以看得出来他的父亲在做什么？因为我们认识那个父亲，可是我们却没有直接跟他接触，但是我们唯一有接触的是耶稣，所以我们可以看到这个形象。再来，约翰福音5章19到20节这边写到，耶稣对他们说，他对门徒说：“我实实在在的告诉你们，子凭着自己不能做什么，唯有看见父所做的，子才能做。父所做的事，子也照样做。父爱子，将自己所做的一切事指给他看，还要将比这更大的事指给他看，叫你们稀奇。”这个是在圣经上面很明显有写到关于父子的关系。孩子靠着自己的力量没有办法做任何的事情，唯有什么？看见父亲所做的事情，他照样去做。在旧约的时代，在新约的时代，我们都会发现，在以色列的族群里面都有这样子的世袭制度。这个就是我们中国人很熟悉的，叫做世袭制度。父亲是君王，儿子就是君王；
父亲是官，儿子就会是官；父亲是做农的，儿子就会是农的。可是这个在现在这个时代好像也很难看到，因为现在的孩子大部分不太愿意做父母亲所做的行业。这件事情也是在这个父亲对孩子的影响上面有很大的缺口的地方。我不知道我现在讲到这个地方，各位弟兄姐妹是不是听得懂？我们开始可以去思考我们自己与父亲的关系。我现在在做的事情跟我父亲有没有什么连接？我的父亲成为我的祝福，我的父亲真的有在支持我现在在做的工作吗？还有，我是不是很看重我跟父亲的工作上面的连接？这个事情其实是很值得我们去思考的。接下来还有一段经文，就是约翰福音5章22到23节，这边有写到：父不审判什么人，乃将审判的事全交于子，叫人都尊敬子，如同尊敬父一样。不尊敬子的，就是不尊敬差子来的父。父亲将权柄还有他的所有的工作交给孩子，并且完全的授权他的所爱的孩子，希望能够完全接下自己手上的所有的工作。这个是很重要的父亲的心。我讲到这里，我回头一点点跟大家提醒，为什么我们要从圣经当中看这个关系？若是我们相信我们的信仰是真的，我们可以从圣经当中得到很多很多的帮助。这是我们常常会说，圣经，我们有灵修有祷告的时间，可是往往我们需要把这些圣经的经文吃到我们自己的心里面，反复的思想神的话，才可以成为我们真的是基督徒。我们跟不是基督徒的人有差别，那是因为什么？那是因为我们有信仰。只是单纯的信仰吗？其实并不是。我们是在这个信仰当中，神给我们一本家书。这一本家书是我们基督徒非常非常重要的一本准则。我不要说它是法律，它不是宪法，它不是一个律法书，而是它是一个神给我们的一本智慧书。我们有很多很多的生活经验，我们可以回到圣经里面去思考，这样圣经对我们来讲才有用。这也是过去的我不太读圣经的原因，因为我不知道那个连结是什么。但是相信我，各位弟兄姐妹，当你们愿意拿起你们的圣经，真实的灵修不是教会给的工作，不是给大家每一年读经计划的，一年读完一次计划的那个经文而已。若是这样子，我们跟一般民间信仰一点差别都没有。我们相信我们的神是真的，阿们吗？阿们。真的，这个东西很重要。圣经对我们来讲是有帮助，它不是只是写过去的历史书，而是它是现在就可以帮助我们的，阿们吗？OK， 所以现在我接下来分享信息，大家就会抓得更紧。很多的信息都从圣经里面出来。第三个，父亲对孩子的影响非常重要的是，让孩子感到被支持。好，我先稍微喘一下气，让大家心灵喘一下气。我们把眼睛闭上。你觉得在你现在的工作当中，你的父亲，你觉得你的家庭，你的父亲有支持你的工作的，请举手，不要看别人。OK， 好，请放下。好的，眼睛打开。我刚刚问的这个问题，其实不是在问那些要举手的人，我是在问，我们是不是很需要被我们的父亲、被我们的母亲支持我们的工作？其实这是我们内心当中很深很深的渴望。我们极渴望能够被我们的父亲、母亲来支持我们现在目前的工作。这件事情是我们身为儿女的身份很重要的事情。所以回到我们跳开我们现在现实的肉身的家庭，从属灵的家庭来看也是一样。你知道我们有多渴望我们能够，我们的天父上帝耶稣能够支持我们现在的工作，阿们吗？阿们。你愿意跟神同行吗？你愿意跟耶稣同行吗？为什么你愿意？因为你需要他的支持，你需要他的引导，你需要他开启你下一个希望、盼望的源头。
而是我们真实的知道，我们不是为着钱财，不是为着权力所追逐，而是我们渴望背后得到神的支持。所以这是在孩子感到被支持的时候，父亲其实就像家里面的遮盖。所以当孩子碰到困难或是哀伤的时候，家可以成为避风港。所以在你的内心里面，你真的有存在那个家吗？你的父母亲支持你，你就会有家的感觉。你清楚知道这是神要你做的事情，你就有家的感觉。你在服事当中奔跑神的国度的道路上面，你知道神认同你的作为，认同你所在做的事情，你就有家的感觉。这是父亲可以恢复的。好，这个是我刚刚所提到的3点，大家还记得吗？第一点，父亲对孩子的影响是什么？是安全感，最主要的安全感。第二个是让孩子的身份得到认同。你知道吗？当一个父亲到处向他的朋友去讲说，你知道吗？我儿子很棒，他在哪里上班，我觉得很光荣。这件事情是父亲在他的朋友圈来介绍他自己的孩子，然后他觉得他的孩子是让他可以觉得被骄傲，他可以感觉到骄傲，在那个里面是说，他觉得他沾了儿子的光，他的儿子很出色，他非常认同他儿子。这个是父亲很重要的工作。第3个就是父亲的角色是非常重要的避风港，是支持的来源。那我们反观现在华人社会普遍的父子关系，我更定义稍微窄一点，就是我自己父亲的这个类型，就是科技人的父亲的类型，可能是我的年纪，现在的年纪应该是好很多。在我的观察里面，在我的祷告里面，我发现父亲常常是威严的代表。同意这个的举手。你觉得父亲在你的角色里面是，在你的图像里面是威严的 ？OK， 好，请放下。所以有一半的人是非常好的父亲。父亲是威严的代表，可远观而不可亵玩焉。这个是什么？这个是，我们不是绕国文，但是意思就是说，父亲离我永远都是遥远的。他对我的话语不出3句，就是开始教训，开始责备，开始说你做的不好。所以父亲与孩子的距离感，让孩子不会渴望跟父亲多接触，这个也是缺少安全感的原因。当然，你就知道我刚刚前面有说，我们不愿意跟我们的父亲讲话，因为我觉得他很严格，我觉得我永远都做不到他心里面想要的，所以我根本不想跟他讲话。我觉得他跟我讲话的时候，我就会很紧张，因为我觉得他要骂我了。这个是父亲的形象。第二个，父亲是家中常常缺席的一员。父亲常年在外工作赚钱，在家的时间是非常非常的少，常常缺席家里的聚会。若是你的父亲有这样子的现象的，没有，感谢主，现在的家庭都非常的 OK 好。对，就是你会发现父亲，我可以说我自己的父亲常常是家里面缺席一面，因为刚好我的年纪是那时候台湾经济起飞的时间，所以知道前面时段，我之前在科技公司上班的时候也会这样，加班时数真的是多到爆表，所以父亲永远都在外面工作赚钱，因为他要扛全家的经济的责任，所以他常常会不在家里面。OK， 第3个，父亲对孩子的期待跟认知是不太一样的。怎么说？父亲要求孩子非常严格，大部分的孩子都达不到标准，使孩子无法得到认同。这个是我刚刚前面有问过的问题。你觉得你的父亲、你的母亲有支持你的工作吗？支持你现在在做的事情，还是他根本就不知道你现在在做什么事情？这件事情也是普遍当中父子的关系里面会有障碍的地方。第4个，父亲对孩子不会赞美。在座有父亲会对孩子赞美的，请举手。你觉得你有被你父亲赞美过的？感谢主，有一些很健康的家庭。但是我知道，比我年纪大的大概都没有这个机会了。所以这个是华人的教育，普遍来讲不能赞美，因为一赞美就会骄傲。有听过这句话的举手？应该蛮多的吧。所以这个是在谦虚的道德社会当中常常流传的这一句话。
其实孩子需要的不是夸奖，不是赞美，只是要一个最基本的，你认同、你肯定我做事情。你不需要觉得我做了100分，但是你只要来承认我是你的儿子，就这样就好了。可是偏偏很多的父亲连这句话都说不出口了，所以这个会造成什么样的影响？这个造成我们的儿女的心没有办法跟父母亲连接，因为儿女看到父亲就觉得很威严，就想害怕，就想逃走，在他面前又得不到夸奖，得不到称赞，所以往往我们会在那个关系上面会变得很尴尬。你又知道他是你的家人，可是你又不想跟他讲话，那会变成什么样的状况？我放学回家就是进到我自己的房间，把门关起来，我自己打电脑，我自己写功课，然后出来吃个饭，又要很战战兢兢。为什么？吃饭的时候最容易被念。这就是我们的童年生活，这就是我的童年的生活。所以跟大家做一个见证，我要在这边讲，不是说我的父亲有多差，我要做的见证是好的见证，是感谢主，在我研究这些的话语的时候，我跟神祷告这些，我挖出了我生命当中其实一个孩子最渴望得到父亲的称赞，得到父亲的肯定，得到父亲的认同，还有希望不要每次看到父亲都被骂的这件事情。我在神的面前很认真的跟他祷告，然后神慢慢的透过一些的圣经的话语，就是我刚刚提出来的一些圣经的话语，然后再透过一些的帮助，让我可以慢慢的去对我的父亲敞开心。然后我很感谢神，我在当兵的那一年，因为当兵就没事嘛，那我就回到自己的家里面去住。那个时候，我的奶奶生病住院，住在医院里面，然后她已经94岁了，所以年纪很大，随时都有可能会离开。那我父亲呢，也因为要照顾我奶奶，所以呢，他就辞掉他的外面的工作，回到了家里面，专心的照顾我的奶奶。那我因为当兵没事，我常常就被叫去说，跟我妈妈叫去说，你去帮你爸爸，去照顾你奶奶。然后一开始当然会觉得说，我不要啦，拜托。我跟我爸爸这样子，因为照顾我奶奶的时间是很长的，你还要带着她去复健，然后陪她聊天，然后还要削水果给她吃，然后喂饭什么的，其实很麻烦，时间很长。我最怕跟我父亲相处长的时间，因为你知道，我跟他吃一顿饭都会被念半餐的时间，我为什么还要找麻烦去那边被他念？但是神透过这个机会，让我没有办法逃开的去跟我的父亲建立关系。但是也因为那段时间，我开始跟我父亲有坐下来谈话的机会。我开始听到他自己说他自己年幼的时候的故事。当然，我之前就有听到我奶奶说我爸爸以前很坏的故事，就是妈妈永远知道儿子以前干过什么坏事。但是，我觉得感谢主，让我开始经历我的父亲不再只是我的父亲，他是一个威严的代表，而是他也是人，他也曾经是别人的儿子，他也干过傻事。他为什么这么威严，这么严厉？是因为要我不要做他之前的傻事。可是这句话，你有听过你父亲讲过吗？很难吧？因为男人的形象在孩子面前，过去的男人的形象是绝对不会讲这些事情的。所以透过那段时间的相处，我跟我父亲恢复了一些关系。然后他看到我同样跟他一起扶持着他，去协助我奶奶的复健，协助一些的事情，他开始认同我。为什么？因为他在工作上面，我父亲是科技人，我那时候在念书当兵，我根本没有工作的机会，所以他会觉得你这个小孩当初就是他永远是认为我还是小孩，所以他不认为我能做任何的事情。可是，在那段时间，我有机会可以跟我父亲一起工作，让他了解他的孩子已经长大，已经成熟，可以完成一些事情，他愿意把棒子交给我。到现在，感谢主，因为有那段时间的陪伴，让我父亲跟我的关系的那个死结解开，
然后再透过这些经文的帮助，让我恢复我跟父亲的关系。我的见证不是到这个地方，我的见证是还要接下去。这个东西的影响，我们跟我们的父母亲恢复关系，这是我现在讲的方法，大家就已经可以实际上去操作。但是还有一个很重要，这个事情的优点、好处还有什么？这个极有可能是我们跟神的关系的恢复。为什么？我相信大家在这个信仰里面，当你在读圣经的时候，当你读到旧约圣经的时候，你更是会觉得，哇塞，这位耶和华神，也是我们说的天父上帝，是极有威严的。他带领以色列人是很凶的，他是直接颁布律法，不行，雷劈死，然后一下降下火在这个百姓里面，然后一下又让他们自己杀自己，你就会觉得这个形象怎么会是我们所口中所一直说的那个慈爱的天父上帝？他到底慈爱在哪里啊？他明明就是一个非常严肃而且非常的直接的律法主义者。可是这个形象就是我之前对我父亲的形象。当我跟我的父亲开始被解开了这个结了以后，相同的时候，我跟天父神也解开了这个结。我不知道有多少弟兄姐妹，你们祷告的开头是用阿爸天父，但是有多少时候，我们真实的觉得天父上帝真的是我们在天上的父？若是我们没有跟地上的父亲的连结解开，让我们可以彼此的相爱，我们如何跟在天上的父亲彼此相爱？我连祷告我都不知道跟我天上的父亲说什么。在过去的时间，因为我根本不知道我跟父亲可以说什么，所以我跟天上的父亲，我更不知道我要说什么。我一说我就觉得我错了。他的强烈的、直接的光照，比我父亲告诉我那一句“你错了”这件事情还快啊！因为他是神，他的启示更快，就会讲哦，不好意思，我错了，然后我就讲不出任何的祷告了。我没有办法跟天上的父亲建立关系，所以。在我在读到这个圣经的时候，在我在研究这个议题的时候，我就发现这个是我跟神之间的关系很大的突破。我相信天父爱我这件事情，你们相信天父很爱你吗？你们相信自己的父亲很爱你吗？真的哦，这个已经不能跟着大家一起讲哦。你真的相信你的父亲爱你，而且天上的父亲比你的父亲更爱你。阿们。感谢主。所以在我们知道了很多的问题以后，听了我的见证，有一些比较实际上的一些帮助的方式，可以跟大家来分享。第一个方式，恢复属灵家庭的关系。神会兴起在地上的属灵父母亲。我要说的这件事情很重要。或许我说感谢主，我是第3代基督徒，我的父亲被神感动，他愿意跟我恢复关系。今天是神感动他跟我恢复关系，我才有办法站在这里跟大家分享父亲的信息。可是若是他没有感动我的父亲呢？那我如何去体会跟地上的父母亲和好的感觉？我没有办法。甚至我曾经服侍到年轻人有父亲母亲不在的状态，我如何去恢复那个关系？我不能用凭空想象，我要深深的去经历这个事情。所以恢复属灵的家庭这件事情很重要。我知道贵教会有在推门徒训练这件事情，我们团队也是已经推了几年，6年、7年左右的门训的关系。我们真实知道神会兴起属灵的父母亲，在马拉基书4章5到6节很重要的经文。看哪，耶和华大而可畏之日未到以前，我必差遣先知以利亚到你们那里去。他必使父亲的心转向儿女，儿女的心转向父亲，免得我来咒诅遍地。在哥林多前书4章14到16节这边说到，我写这话不是叫你们羞愧，乃是警戒你们，好像我所亲爱的儿女一样。你们学基督的，师傅虽有1万，为父的却是不多。因我在基督耶稣里用福音生了你们，所以我求你们效法我。不管是保罗也好，不管是先知马拉基书上面所说的都好，
他必在末后的世代使父亲的心转向儿女，儿女的心转向父亲。但是这个事情哪一件事情优先？若是照逻辑来看，若是照神的话是不会动摇的，他必使父亲的心先转向儿女。所以在座的为父为母的弟兄姐妹，鼓励你们，我们需要让我们父亲的心先回转向儿女，我们儿女被满足，他就有办法回转向我们的父亲。所以恢复属灵的家庭是缺乏父亲的世代我们可以做的一件事情。这件事情感谢主，神感动牧者带领大家已经在进入这样子的一个属灵的关系里面，门徒训练的关系 ，mentor 老师跟 disciple 门徒之间的关系，就是来恢复这件事情。第二件事情，星期五充执事，带着为父的心来服侍众人。每一个执事，不是只有牧师带着为父的心，而是先知也是带着为父的心，使徒更是带着为父的心，牧师、教师，还有传福音的，每一个执事，通通都带着为父的心来服侍众人。这件事情才可以照着个体的功用彼此相助，便叫身体渐渐增长，在爱中建立自己。要成为一个爱的家庭，是五重执事都带着父母亲的爱，带着属灵父母亲的爱。第三个，建立社群团体。社群对医治和健康相当的重要，可以找回家庭当中所失去的安全感，撕掉我们过去身上被贴过的标签，并且可以彼此的服侍，彼此的肯定。这个也是大家聚在这个地方最大的效果，因为我们彼此成为弟兄姐妹，我们彼此的扶持，彼此的关心，可以恢复我们有一些弟兄姐妹可能才在年幼的时候就已经失去了对父母亲的那个连结，他可以重新回到一个大家庭里面。这件事情是一个非常非常重要的事情。第四个，也是我当初所经历的，别人有帮助过我这个事情，就是搭配内在医治的服侍团队。我知道有贵教会推全人医治的这个部分，所以搭配内在医治的服侍，可以帮助过去曾经造成的巨大的伤害，在家中有强烈的被拒绝，无法恢复这个连接。这个需要透过属天的价值，透过内在医治的服侍，可以建立我们个人跟圣灵的接触，然后让我们去通往希望的道路。这个是很特别的，这个是比较强力，可是比较特殊的服侍，就是内在医治的服侍。好，这个是我所提到的方法咯。最后，因为时间的关系，我可能要尽快讲完最后的一个。我鼓励大家，若是你们对属灵的父母亲，对于这样子的带着为父的心肠去服侍，你们真的有兴趣想要去研究经文，我鼓励大家可以看约翰福音第17章。这一章在讲什么？这一章是在讲耶稣要离开这个世界之前，他要上十字架之前，他对门徒的祷告。这件事情是非常强烈的为父心肠的祷告。你可以研究耶稣所祷告的每一字每一句，然后你可以在祷告当中去纪念这个事情，并且你就直接用这个祷告来问神说：耶稣，当初你为什么要做这个祷告？你到底对这些门徒的爱有多大，有多深？耶稣同样也是要用这些祷告来祝福我们每一个弟兄姐妹，在地上做光做盐的每一个基督徒。这是他离世之前为他的门徒，也同样是为了我们所祷告的内容。所以欢迎大家有机会，约翰福音17章整章是耶稣为我们的祷告，这个是非常可以鼓励我们的心的。好的，最后我想用一首歌曲来跟大家一起来分享，然后我们带着刚刚的信息，刚刚我所说的经文，或者是你想要现在就利用这首歌的时间，快速的看完约翰福音17章一次，都可以。
你完全的爱、包容、接纳，来肯定我们每一个弟兄姐妹，让我们真实经历你那永不止息的爱，你那永不离弃的爱。亲爱的天父啊，在比拉加教会属你的儿女们，像你这样子的恳切祷告，愿你父亲的爱大大充满在我们中间，让我们可以被恢复，让我们感受到满满的爱。你是那位吸引我们的父亲，你是那位顾念我们的父亲。我的父亲有任何做不足的地方，天上的父亲完全满足。祝福我们每一个弟兄姐妹，奉耶稣的名。